这个礼拜要先过3关，第一个来自于接下来48小时的财报，第二个来自于联准会到底降息之后还会对于未来资金做出了什么样子的预告，第三个就是刚刚江老师说的川习会，如果真的相谈甚欢，这股市还要再往上吗？先跟你提醒，这是昨天廷浩提供的字卡，这张字卡告诉大家说，全球股市都在创历史新高，有没有可能会泡沫化的危机呢？目前估值有多高？简单来说，上面这个数字是代表各个指数目前的本益比，中间这个灰色的是过去这些指数平均的本益比，多年以来的本益比。好，做个结论就是，现在的本益比都远远高于平均的本益比，结论就是好贵。如果现在好贵，那未来获利就要顶上来咯。在如此全世界都在创新高的前提之下，又怕错过行情，但是又觉得高处不胜寒，怎么办？林州，我们请您上台来。全球股市都好贵，对，好，那你如果没有去追它的话，我们昨天就讲说，这一波啊，赶的人就撑死了，那不赶的人就饿死了，永远看这个行情在往上，怎么办呢？那其实最近啊，你会感到股市会造成通膨的状况，就大家都太有钱了。就是我们去吃那个吃到饱，那很贵的嘛，真的还蛮多人的，可能2、3千块也很多人，那很奇怪啊。我昨天才在问说，你看现在股市一直在往上推，然后量也一直在增加，所以代表有一批新的钱进来的。那笔钱之前跑到哪里去了？为什么会突然有这笔钱把全球股市推高？我觉得现在房市因为很冷，我觉得那个房市的钱有点流到股市的味道哈。那所以你现在要买的话，如果你要像冠清这样硬上。当然也有可能会赚到钱，但是你不知道后面还有多高的那个空间嘛，所以我觉得还是要提醒大家可能会有风险。那风险什么时候来？然后大概有哪5大重点，我来提醒大家一下哈。当然我自己还是持续都有很多的资产在股市当中没有很多啦，一点点啦，也算是小资族，3、5千万而已。对，没有。那我们来看哦，第一个我们会看到一个风险是流动性的紧缩，这是过去股灾之前可能都会发生的一个事情。那什么叫流动性的紧缩？其实就是联准会它收资金，或是它这个把钱或是缩表，但现在其实没有看到，因为现在才刚刚开始要降息。对，我们刚刚有说今年会降3码，明年确定还会再降2码，所以会有5码啊。那曾经有人统计过嘛，你只要每降息1码，大概就会有7000亿的美金流到市场当中所以流动性紧缩这个目前应该还没有发生哈。那其实这5个利空都会环环相扣，最后都会全部放在一起，所以我们待会一个一个来拆解。那流动性如果紧缩的话，当然就是企业的这个资金成本上升嘛，所以营运上就会比较困难，所以整个的获利的压力就会比较大一点这是第一个。那再来呢？第二个是这个获利恶化。好，那目前应该也还没有看到了。那这个礼拜不是会有那个4大 CSP， 那都是重点哈。那不过 CSP 他们本来就是赚钱的公司，那今年应该没有什么就这一季应该没有太大问题。包括辉达也一样，辉达就是好学生嘛，好学生你一定要每次段考都要考第1名，那99分就打一下所以大家对他其实相当的严格哈。那其他的一些这个 AI 公司大概就没有那么严格，但我们会来看一下。那第3个利空是地缘的冲突跟贸易的壁垒这个刚才江老师讲了很精彩大概你也可以了解一下美国他们这个态度。那其实这个你要看什么呢？你就去看美国的那个 VIX 恐慌指数。对 ，VIX 在国庆日那时候曾经飙到27、28以上，你现在看起来它又掉回来到很低的一个位置。它如果掉回来，代表股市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好，现在大概15左右。对，现在相当的低了所以你看国际股市持续在创新高。OK， 所以是地缘政治。那再来这个 AI 泡沫，这个要特别的留意一下哈。那什么叫 AI 泡沫呢？我们在下面有一张图，就是那个他们有一个内循环，互相在我借你钱买我的东西，那这很奇怪啊。例如说动机，对，就像比如说驻华、冠清跟我们3个那你借我钱，然后我去买冠清的东西，冠清投资你，就我们3个互相在循环。那这有一天一定会破掉，什么时候会破掉？就是当有人受不了或是没有赚钱。爆了，那就不想要这样的循环嘛，那这可能就会爆掉，所以这个 AI 泡沫也可能稍微可以留意一下。目前还没有看到，因为是在第1阶段而已，现在在刚开始所以这5个因素那第5个是这个啦，投机的商品脱钩，这个主要是比特币跟纳斯达克，但我们后面会有一张图这一波其实比特币它是率先修正，然后在国庆日的附近。科技股也跟着往下走。那现在科技股反弹上去嘛，那比特币反弹的幅度没有那么大
稍微虽然有弹，但是还是比较小一些。所以这两个商品如果脱钩的话，代表投机型的心态其实有一些转变，好，这也可以留意一下。所以这5个因素啊，它是环环相扣。那同时发酵的话，市场上就面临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完美风暴，那确实可能就会有股灾。只是目前看起来是没有了。那你当然可以在2026年开始去关注这5件事情有没有发生。好，这5件事情我们一一来看呢，哈，现在。当务之急要观察的重点有哪些？对，那这5个我没有全讲了，我大概抓了3个重点哦。第一个就是那个地缘政治，第一个就是台海局势的关系嘛，这个我想这是这几年常见的这个事情啊。那等会说，如果台海的话，那半导体的供应链可能会有一些这个状况。那不管怎么样了哈，这件事情会对这个台股还是有一点压力啊，只是目前是没有看到。那中东的冲突，这看起来已经被这个川普稍微有点解决，他说已经没有这种状况。美中关系这个持续进行中了哈，俄乌战争有没有落幕？这个4大的这个因素，大家都可以稍微看一下。OK， 好，目前看起来还没有问题。来，第2个观察重点。好，那再来就是我们刚才说这个 AI 热潮的这个泡沫哈。目前我们来看一下啊，AI 相关的企业啊，那这个外资机构有统计前30家，那今年以来大概涨了85% 左右。85%其实很多哦。他们那30家的 AI 相关的公司哦，其实创造了5兆美元的产值哈。那有人就统计过啊，如果这一波那些公司跌10%，它只要跌10%哈，美国人的这个资产就会少2.9兆。美金只要10%，所以你看，等于大家的钱都过度集中在 AI 相关的公司上面，啊，包括这个4大 CSP 啊、辉达啦，或是这个Apple 啦等等哈，都算是，所以它们涨幅相当多，但是它实际的获利成长率只有12%，这的确令人担心。股价的涨幅85%，对，实际获利12%，获利成长率12%，然后嘞。那个 AI 落地的比例只有3%，更令人担心。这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们现场有4位来宾，对不对？好，那我们看哦，落地比例就是那一家公司真的有收到钱。我们都知道 OpenAI 那个 ChatGPT 我们可能都用过，但是付费的有几个？我们刚才讲了 OpenAI， 对不对？它开始赚钱了吗？还没嘛。它今年的营收其实年化可能有127亿美元。对，然后可能会赔多少？赔大概50亿左右。听说最快可能要后年才有办法。我听说是2029了哈。那不管怎么样的话，那今年2025，对不对？那往后2-3年，它可能才会赚钱啊。那但是它跟这个很多家公司都有结亲了哈。例如像 AMD， 对不对？它跟这个苏之峰苏妈的 AMD， 对不对？他们互相这边有一些这个图形，大家看一下啊。这个粉红色就是他们做这个软硬体，那黄色就是投资。蓝色就是服务，那创投基金呢是绿色的，所以你看 NVIDIA 它在里面也有很多的一个角色，例如说它就投资了这一家 SAI 公司，那包括像这个 CoreWeave， 那我们看这一家公司还有 OpenAI，今年到目前看起来全部都是亏损的，都还没有赚到钱呢哈，所以 AI 可能是在目前在这个阶段，就是在狂热期哈。大家都很乐观，预期这个估值可能会飙升。那你看这个 AMD 跟 OpenAI 他们的联盟啊，造成它的股价上涨，市值上升，其实它已经就有好处了。这是这个AI 永动机，这个要留意一下这件事情，因为这跟过去2000年的dot-com泡沫有一点像哈，只是有一派说法是可能不会成真，因为这个后续都会让每家公司都赚钱，那大家可以持续的关注一下。那再来就会进入到这个现实检验，最后就是泡沫的破裂，所以要留意一下这件事情，我觉得是比较严重。OK， 好，所以接下来财报也很重要哈，营收出来了，获利有没有出来？获利对，才能支撑这个永动机持续的正向循环。对。第三个刚刚讲一些投机商品的走势脱钩。那我们来看哦，你可以看那个纳斯达克指数跟比特币，它们的高度相关，从疫情开始大概有75%以上的正相关，0.78左右了哈。那我们来看呢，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当市场的资金比较宽松的时候，那投资人就会去买高估值的股票。就是本益比很高，那因为比特币它就是一个投机的放大版嘛，哈，因为他们就是完全没有在管有没有获利，所以我们来看这个 K 棒是纳斯达克的指数，黑色是纳斯达克指数，对，那这个蓝色呢是比特币哈，我们看这一天开始，这是国庆日之前，比特币是不是先衰？对，先掉下来，过2-3天纳斯达克才重挫，那同时在这一天重挫之后啊，那纳斯达克持续的反弹，但是这个比特币虽然也有弹，但是它这个比例啊还是不够多。这样算脱钩了吗？这样就有一点点脱钩。那如果比特币你看如果指数都没有跌，它后续比特币又修正的话，
那你就要小心科技股可能就有往下的可能性。哦 ，OK， 这就是纳指跟比特币的警讯开始脱钩之后，是。纳斯达克就可能有可能就会被它往下拉，因为他们都是属于这个风险性的这个资产。对，好，那这就是3个的主要原因哈。那我们再往下看一张，那我们刚才说这是国际股市的风险嘛哈，那台湾目前有没有风险？那我们从这个几个角度来看，第一个，这个礼拜也不是有个很大的跳空缺口嘛，这边，但是你看这几天其实股价都蛮弱的，也就是这个跳空缺口因为太大了，所以这个礼拜后续的涨幅可能就结束了，完全没有戏哈。那你从外资的角度看起来，今天空单也增加了比较多，对不对？来到27000口嘛，过去10天平均只是24000，所以是明显是增加相当多，散户大幅的做多，然后这个 Put Call Ratio 呢下降到100附近，所以这3个筹码指标都是偏空了。好，目前看起来本周目前状况看起来不太好。那从选择权看起来，自营商一直在做偏空操作，他就卖出买权，所以指数上档空间是比较有限的。好，可能就是个股表现为主。那所以我们看刚刚有一些这个风险在嘛，那目前的现阶段持股当然有几个重点哈。第一个，你就要重新评估风险承受的能力。狂热的情绪不要冲昏头，这个很重要。你不要买那种今年亏损的公司，或是 KD 到80以上的，对，想说要抄底这样子。对，这个拉回的话，速度其实也是会很快哈。再来就是你可以降低投资的集中度，稍微分散一下，好，你避免过度集中在科技股或是单一主题。当然，有的人说你没有 AI 股的话就不对了哈，那这个也 OK， 你可以集中，比如说60%、70%，剩下的分散一些。那你可以增加一些防御性的配置，那例如说现金债券或是黄金，这3个都可以去考量一下。第4个是你要关注本益比哈，那不要再去关注动能，因为今年已经来到新高的位置在右上方嘛哈，你可以去留意本益比相对比较低或是营收年增率高的股票可能比较安全哈。那你就是随时的调整，建立一个动态调整机制，对你的资产相对是比较安全一些。OK， 好，那操作建议上呢？好，那按照这样的逻辑哦，如果要选股票的话，在目前我们就找2个条件。好，第一个营收年增率比较高的，例如说30%之上 ，YOY， 本益比在15倍以下，这个本益比相当的蛮低的啦哈。大盘是22、23附近嘛，所以15是相对低，我们就捞出了几档，其实还蛮多的哦，可能有20档之多。我们就找这2档，然后它是有股票期货的，它是台新星光金哦，那一样，目前股价有一点连续出现这个黑棒，跌破10天的均线。那今年累计营收到9月份 YOY 是42.83，本益比13倍而已哈。它合并之后，中效目前看起来还没有展现了，可以后续观察一下后面几个月的营收。那 MACD 刚转空。对啊，刚转空，所以如果你是一个左侧交易的话，你这边掉下来可以酌量去接一下，对，酌量，因为看到这个投信前面买的比较多嘛，你可以跟着他这个脚步这样。现在筹码并没有看起来并没有非常的健康哈 ，MACD 由多翻空，外资最近持续外资卖，然后投信买，他们有一点土洋对坐的味道。OK， 那如果是电子股的话，这个是乔威做电源供应的哈，那主要是电竞的这个电源器。那营收到9月份的这个 YOY 是30%啦，本益比12.52，这个也相当的低哈。MACD 刚刚好转多啦，那所以它是跟它是完全是反方向。那法人琢磨比较少一些，所以可以留意一下站上10天均线之后慢慢往上的续航力道。好，非常清楚，谢谢林中请回做了。所以现在高处不胜寒，在操作上你要有哪些风险意识？刚刚林中整理那5个因素，其中只要有一个发生了，恐怕就环环相扣了。在这过程当中，怎么样找一些风险比较低的操作策略，提供给你做参考了。今天压轴我们要交给嘉龙老师，因为美国政府10月1号开始关门停摆，到现在已经即将进入第27天、第28天了。美国股市还在持续的创高，这次关门哪里不一样？但是可以这么继续关下去吗？会不会关出问题？休息一下，张老师告诉你。美国政府10月1号开始关门停摆，到今天为止，我算大概27天到28天。张老师，我整理了一下，目前受影响的大概本来60多万的这个放无薪假的公务员，当然他们现在在收入上就有所递减了。然后听说本来有一些接受政府救助的，没有东西吃，所以他们现在只能找一些慈善机构去排队领食物。那对于外来的人来说，像我有些朋友现在去那边洽公啦，去那边玩，的确班机延误跟取消的很多。有一家欧洲信评公司把美国的债信评等往下调升了1级，这是目前看见，但是美国股市没有受到影响。接下来你觉得会不会越关影响开始浮现？
多少有影响嘛。这个不过历史上最长的联邦政府关门，35天，是2018年12月22号，然后还跨年。就是在川普任上。OK， 好，我们现在看他这一次10月1号停摆到现在超过3个礼拜，主要是那个预算共和党需要在参议院有60票，就是60比40，结果他是55比45，就是还差5票，就是说那个民主党那边的应该要5个国会议员跨过来才会过。那这一次的那个症结点在哪里呢？在对非法移民的健保福利这些问题。川普本来就反对非法移民嘛，然后你还要把已经进来的非法移民给他健保，给他福利，所以他就逻辑讲不通嘛，然后呢，这个现在的问题是这样的花费估计是2000亿美元，不少钱。对呀，然后呢，现在川普好不容易，比如加个关税，对，说不定联邦政府增加3000亿到7000亿的那个关税收入，2000亿就要花在对呀，所以川普说这个无法接受然后呢？现在川普要忙着处理美国债务危机嘛，要增加联邦的财政收入，减少非生产性的开支，所以他不愿意让步背景是这样子。川普其实他借联邦政府关门的机会，他现在裁员可能会有10万人，然后有75万人大概无薪假，然后呢，川普在第一任的时候，他被谁扯后腿？被深层政府，所谓的深层政府就是说那个扯后腿，就是阳奉阴违。不执行他的命令，很多机构其实对他来讲，因为他是素人、新人进去，他没有所以他这次2.0进去的话，他首先要对付的就是深层政府，就是整顿联邦机构，然后呢，结构性来削减联邦开支，缓和联邦赤字，缓和债务压力，所以呢，他干脆利用这个机会，裁员。裁员以后裁掉这个10万人的话，省很多开支嘛。那些叫不动的人。对。还有，然后现在看影响优先的是观光了国家公园博物馆这些暂时关闭。然后民航业的话，机场塔台的管理人员不够。对。那据说川普私人的一个金主捐了1.3亿美元，将近台币40亿，支付军人薪水。川普有一个，不过那个名字大概被查出来了。OK。好，那么现在联邦债务呢超过38兆美元。光是利息支出大概每一年超过1.2兆美元，比国防预算还要高。这个情况真的是无法接受了，难以容忍。所以，川普真正要面对的头号经济议题，还不是说制造业空心化，要用关税把人家逼来投资，而是这个债务问题。所以这个是他的真正头号问题，他一定要把联邦赤字先缩小，再来把联邦债务也能够打掉、降下来。好，现在我们看他有几个创意的解决办法，一共有5点。第一个。他靠关税收入，对，其实他对中国课关税的话不够，他要对盟友也课关税，才有足够的关税收入，然后来缓和联邦债务压力，然后呢用关税逼外来企业来投资，对不对？那你来投资的话，钱进来的话，总有闲置的时候，那个时候就去买美国公债。OK， 比如说孙正义说5000亿美元，对，苹果说要投资6000亿，辉达说要投资5000亿，中东国家的话，一个都是1兆、1.2兆、1.4兆都要去美国投资，对不对？那这些钱进来以后，中间会有闲置的时候那就可以暂时去买美国公债嘛，增加美国公债的买盘。再来，他销售那个川普绿卡，每张500万美元，对不对？那据说估计已经有卖了1万张了，可能还有7万张在排队。真的吗？销售很好，对，销售很好。然后呢，他的目标是在川普的2.0里面卖掉100万张，那100万张每张500万美元是多少？知道吗？就是5兆美元。然后希望最后能够卖掉700万张，那就是35兆美元。那美国的债务压力不就化解很大一部分？这些人的话他不是整个家比如家长买了1张，那他的太太、他的子女也要另外买所以他一家人进来以后，很快就可以拿到绿卡，这个也很方便了然后卖得不错，听说卖得很好。然后再来呢，成立主权财务基金他从资产的增值里面切出一块变成财政收入。现在的财政收入课所得税、课消费税、课那个赠与税什么，那些都是从经济活动中去课税。可是有一种活动叫做资本市场活动，那个不是那个我们的所谓就业产出那种，比如说联邦政府对这家公司下订单，比如说，那这家公司的股票会涨所以呢，联邦政府在下单的时候，同时讲好你给我选择权。交换。然后我跟你下单了以后，你的股票涨，对不对？那我也可以从资产增值里面切一块回来，类似这种概念。因为他那几个阁员的话，都是玩资本市场的什么卢特尼克啦，什么贝森特啦，他们都懂得玩资本市场。所以这一套他们拿这个来为
财政收入创造新的来源嘛哈。再来推动稳定币，这个很妙。稳定币的话，你要储备资产要1:1，那就是等于买美国公债。那你知道稳定币是什么？私人发行、企业发行、金融机构发行，它不是中央银行发哦，中央银行发的是法定货币哦。那这个稳定币的话，它有加密货币的那些功能，包括转钱很方便啊，什么，隐秘性很高。可是呢，它现在有储备资产保障的话，价格就不会大起大落。而且它发越多，等于公债就越稳了。对，就是凭空创造对公债的买盘。对，而且注意哦，这些买盘因为是当储备资产，所以呢，它是长期持有。OK， 等于说把公债从市场流通中搬一部分搬走，锁在保险柜里面当储备资产，所以凭空创造出对美国公债的需求，美国公债就有买盘进来，所以呢价格走高，殖利率走低，等于变相提早降息。OK， 好，那它有这些对策，然后上一次是2018年12月22号嘛，哈，关门35天含跨年，也是在川普任内，所以川普跟国会斗哈，他这个有经验，表面上不许让联邦政府关门啊，那问题是他顺便赚到，让某些机构干脆关掉，然后裁员啊，削减联邦开支，这个是他额外赚到的，利用这个机会。然后呢，这个问题是还有风险，如果拖太久的话，选民可能会开始抱怨。对啊。然后呢，某些跟国家安全有关的，包括国防部、中央情报局、联邦调查局、国务院等等，如果你到时候没有运转的话，可能也会有事情啊，会耽误事情啊，哦，然后呢，可能会耽误许多正事，所以它也有风险。但是呢，大家等在盯嘛，在忍耐。民主党的问题是这样哈，我们看，川普大概认为哈，这种事情啊，迟早会解决啦。但是在这个拖的过程里面，大家都会承受压力，选民的压力。然后呢，现在共和党的立场是要把它解释成是民主党左派在闹事，所以要让民主党来承担责任。那这样的话对共和党有利嘛？哈，那民主党为什么坚持这样？为什么不让预算过关？他在争取非法移民这个部分的选票，而且他做给其他族裔看，亚裔啦、西班牙语裔啊、非洲裔啊，很多少数族裔的话，看到民主党为这个非法移民讲话，对不对？票会投过来，所以他们会宁可更加信任民主党。所以你看，很多从台湾出去的移民哦，很多人其实是民主党的选民，所以看到民主党有为他们争取嘛，所以他们都有选票的考虑。那现在民主党照顾非法移民的话，逻辑上不通了，因为他是非法移民，他本来就没有资格进来，你还去照顾他，对不对？然后呢，对于少数族裔出现的话，是等于是一种过度保护了概念，这样的话等于是纵容非法移民进来，然后对美国的社区安全这些都有破坏，还构成财政压力，所以估计这样的那个民主党这样照顾非法移民难以持久，所以共和党川普这边有信心呐，因为拖下去的话，你这个逻辑不对，他们本来就是非法移民，他如果是正常移民进来的话，你照顾 OK 啊，他是非法移民，你还就给他这么保护跟照顾所以川普赌的是这样子，选民最后会否定民主党的这个价值观，而回到共和党的保守主义价值观。最后1分钟我想要知道，川普现在看着美国政府还在关门当中，但是听起来他是很有胜算的，所以他在想什么呢？他现在第一个，他真正在想的是对付债务危机，所以要整顿联邦机构，削减联邦开支，降低联邦赤字，这绝对是他的重点。他虽然没有讲那么白，但是然后他野心更大，就是要降低联邦政府的债务水平，不只是降低赤字，还要把整个债务水平降下来，创造公债的买盘。你看他现在国债了超过38兆美元，可能接下来累计可能会到41兆、42兆。可是呢，它随后的那个大量的新的收入进来以后，整个联邦政府的债务可能会降下来。他这要对付这个问题，然后呢，对付深层政府这个金库，把他们的那个资金来源切掉，比如说包括那个美国那个开发总署，那个就是他们的资金来源，他把它关掉那现在的话，深层政府的话困兽犹斗。在预算上卡关，但是最后的话，川普希望他的野心是证明民主党这个不肯配合是错的，这样的话共和党会赢得民调支持。如果川普做不到这一点的话，那他等于要承担整个联邦政府关门的那个苦果，明年的期中选举就会丢分。这件事情会不会影响到现在的美股持续创新高的美股？不会。不会，对，因为美股的主要动力2个，一个是不确定性下降，包括关税，包括那个乌克兰战争那些不确定性下降。第二个呢是 AI 产业革命在推动。这2个因素的话会支撑美股走高，带动台股走高。美股走高，带动台股走高。然后川普的目的是这些创造公债的买盘，所以债的价格也有机会再往上吗？对呀，就是说。
配合联邦政府联准会在降息，然后降息的目标是从之前的4.25%降到3.25%，降息一个4%嘛。OK， 非常清楚，谢谢张昂老师，请回座。来，冠清，请您上台来。最近这一阵子钱太多，所以好像所有的资产都乱了套了。我们先解决明天观盘重点哪些？好了，我想看法还是比较正面一点啦。毕竟我想几个像什么这个会发生的事情啦，川习会啦，还有Fed本周降息，现在我们看到Fed watch是99%哦，所以呢。我想这个应该是一定降息的，对不对？然后辉达的 GTC、DC， 当然我们今天提到，其实我最看好的是矽光子这部分。然后呢，当然记忆体跟淡电这部分的涨价效应，到底会不会继续效应？你看今天这被动元件已经挂掉了，对，今天记忆体模组已经没有了，所以呢，这部分会不会下去，要值得去注意到。那指标股里面，我们今天提到的，我们持续在跟大家追踪的 AI 美国制造，今天提到的是仁宝、华勤跟 AES-KY， 刚好现在看起来股价呢，当然除了华勤快要创新高之外，仁宝跟 AES 算是蛮低档的。另外 CPU 部分，你们今天提到，我想高的你就选光盛，我想光盛已经快1000块了，其实明天可能就让你看到1000元了嘛，对不对？比较低档的波若威跟联军，另外涨价概念股里面，事实上我们还是看好群联的。等一下，先不要走开，天线100%的观众朋友，好康的要告诉您，我们有新的理财频道，请锁定 StayRich 小资理财蓝图，欢迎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每个礼拜2、礼拜4晚上会有新的影片上线，投资理财千万不要错过哦。这么多的财经讯息，到底哪一样可以帮我们赚大钱呢？用我的视角陪伴你了解金融知识，不再冷冰冰。StayRich 小资理财蓝图影片每周2、4晚间上线，我是于林，陪你一起分享财富自由。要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才可以掌握最新资讯哦。还看不过瘾吗？更多精彩内容，赶紧下载非凡新闻 APP。